哎呀，大姐夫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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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行行行了，小米粒，一点没小鼻子样。大姐夫，哎，听说你花2块钱买彩票中1万，啊，太厉害了。嗯，大姐夫，来，要根冰棍。哎哎哎哎，小米粒，一根冰棍你就满足了？你得让大姐夫出点血呀。那咋的？啊，2根啊？对，什么2根啊？ 你1万块钱奖金呢，你怎么得让他给你表示表示啊？不是你啥意思啊？没意思，你快表示，让他表示。大姐夫，哎，你看你挣了这么多的钱，你是不是得表示表示？那必须表示，表示。这今天晚上我跟你大姐我俩请客，咱们麻辣烫。对，请客。好家伙，憋大劲吃麻辣烫去！我宣布啊，今天晚上海鲜城啊。 5000块钱一桌，我请客。哎，你太好了，这我不听小明的。哎呀，哎哎哎，话得说清楚，人家小米粒对你们家不错，接送孩子，辅导孩子舞蹈课，对不对？你现在中了1万块钱奖金，你怎么得感谢感谢人家呀？那是必须感谢，是吧？来，小姨子，拿着，200。谢谢。哟，200块钱就谢谢。 呵，我说我小姨子，200块钱也就够你洗一回澡。500，500，500，也就是2回澡。1000，5回澡。二姐夫，我洗秃噜皮了。钱春哥，啊，是不是你那缺德的小宇宙又要爆发了？不是，那你说给多少钱？哎，我说，我替你说，小米粒也大了，对不对？你这1万块钱也不少，我觉着你怎么着也得最少得那个3000。 3000太多了，多什么多？就够你在澡堂里泡1个礼拜的。什么多？我觉得妹夫说的还是有道理的，是吧？小美玲，你看这些年吧，你大姐夫和大姐也没给你买点啥，就是。这不是你大姐夫不是中奖了吗？对吧？所以这钱必须给。嗯，我做主了。你做主，你说了算。那我说了啊。哎，行，那这样，来，小美玲，3000拿着。 谢谢大姐夫，客气。二姐夫，跟我不用客气啊，拿着。我没跟你客气，你看大姐夫都表示了，你是不是也得表示表示呀？你可比我大姐夫有钱多了。我，咱家这房子首付可是你付的。我，该。行，吃吃。 我给你这算什么呀？哎，大姐夫啊，今天可够嘚瑟的哈，中1万块钱，感谢这个，感谢那个的。行，今天不是叫板吗？从现在开始，你感谢谁我就感谢谁，你给多少我就给多少，3000不是吗？来，哎呀，小米粒，二姐夫的3000块钱拿着。谢谢二姐夫。 真男人！哎呀，我找对象啊，就找你这样的，就找我这样的。哎呀，我小米粒长这么大，还没拿过这么多的现金呢。哎呀，我得好好想想，我怎么能拐弯抹角的把这些钱全花了。哎呀哎哎哎哎，这钱可不能乱花，你得好好存着。这么着，小米粒，二姐夫给你存着来。哎，对呀，找个人帮我存起来，我就不能乱花了，对吧？对吧？ 那大姐夫，你帮我存着吧，接纳欢喜。哎，是不是该？我记着，我今天一直在发钱呢，这咋还越发越多了呢？不行，媳妇儿，我得走了，我再不走，他手里那5000块钱也保不住了。这样，我回去数数钱去，这玩意儿该我手抽筋了。你站住！ 你过来，你怎么的？你这就拿着钱回去数去了？那咋的？你那意思在外边数啊？那是不是太炫富了？大姐夫，你今天不就中了1万块钱吗？好家伙，感谢这个，感谢那个。啊！你好好想想，在这个屋里头，是不是有一个人你必须得感谢？谁呀？我。 钱春风，哎呦，这种装傻充愣的劲儿，嘿，我实在是受不了。别的不说啊，这房子的首付是我的，没有我哪有这个家？
没有这个家哪有你，没有你哪有我。还有在这个家里我为什么总是不干活，为什么所有的活我都让你干，不就是让你在这个家里在爸妈面前树立一个高大的形象吗？咱都是倒插门的女婿，我要不这么干，你怎么在这个家里立足，怎么在这个家里上炕？还有你在物业现在都干到副经理了，那是我处心积虑的在小区里乱停车，乱倒垃圾，我给你制造了多少大义灭亲的机会。我告诉你赵刚子，你能够有今天，你是踏着我的鲜血，踩着我的肩膀，薅着我的头发窜上去的。你是不是应该好好的感谢感谢我？瞅啥感谢？感谢，感谢多少？你说，15000块钱的吧。行，正好不用数了。大姐夫，你缺心眼儿啊？你咋就把钱都给他了呢？不是，你看人家妹夫说的多感人呢，把自己都感动哭了，咱必须得配合一下，是吧？那个，妹夫，你放心，从今天开始，我松开你的头，我从你肩膀上下来，我再也不穿了。哎呦，我的大姐夫，你咋就不明白呢？我跟你们说吧，我打一进这门我就知道他要耍什么鬼主意。哎呀，钱顺风啊！你做买卖都白瞎你这人了，哈哈，你就是演艺界的大咖，商界的奇葩呀！今年你要参加奥斯卡，背不住小李子都得回家。妹夫，哎，你忽悠我俩行啊，千万别忽悠咱爸咱妈，那忽悠不好容易出事儿。多不了谁。二姐夫，哎，我实话告诉你吧，啊，我小米粒儿就是这辈子都找不着对象了，我都不得找你这样的。大姐夫，啊，你瞅啥呀？走。不是，哎，哎呀，走吧，我请客吃饭去。黄蚬子，皮皮虾，大螃蟹，5000块钱一桌。去。我今天赚钱了呀，怎么这么不开心呢？大姐夫，大姐夫，来，你来。大姐夫，嗯，我刚才其实是跟你闹着玩呢，啊，你别在意，这10000块钱还给你啊。这不是你感谢的吗？你不用，咱一家人不用感谢啊，大姐夫。姐啊，来，这是你的20条裙子，你穿吧啊，冬天套着穿啊。小美玲，这6000块钱拿着，找回你的爱情梦啊。媳妇儿，美丽，吃饭去吧。走，没钱了我。没钱你还笑？穷开心吗？